想谁让往事如云也梦一场。啊啊啊，为什么就这样落不完。啊啊啊，为什么想哭泣的太阳。人海秦志康居然这么对我是云说，我待会就去找他去。爸爸，我没听错吧？长那么大第一次听你说出那么关心我的话。美嘉，你这怎么了？女儿跟女婿，爸爸当然是袒护女儿嘛。我只不过是收养的，爸爸肯收容我回来住几天，我已经感激不尽了。美嘉，爸爸从前还提什么从前呢？从现在开始对美嘉好一点，一切都还来得及啊。哎，阿秀，阿秀，来了来了。哎，先生，把楼上小姐帮你整理整理啊。明天呢叫装潢公司来一下，他的房间要重新装潢，他还在这儿住一段时间啊。是啊，美嘉，新的布置会有新的心情。汪家那混账秦志刚算什么呢？以我女儿条件要再嫁的话，追的人哎呀有一卡车呢。爸，你再让我受宠若惊好不好？谢谢你的幽默，我可不想再嫁。那啊，美嘉，你要不要吃点宵夜？我叫阿秋弄一下，还是你先到楼上去休息休息？还是宝神，还吃什么宵夜呢？你看不出来美嘉已经很累了？我们上楼去休息啊。爸，难道我们就要让美嘉一直认为这件事情不能操之过急？美嘉已经开始怀疑了，你要慢慢的来，这不是一下能解决，因为其中还牵扯到丁若安跟秦志刚以前的一段感情。爸，你想想看，如果美嘉知道丁若安是她的妹妹的话，她会怎么办？选择自己的丈夫，还是自己的手足？那丁若安和你姐姐吗？本来是可以慢慢化解丁若安对美嘉的恨，可是都怪我，我不该把嵇康带过去，现在已经搞得不可收拾。生妈妈的气啊！妈妈昨天晚上不应该打你，你是乖孩子，妈妈打你也后悔了一个晚上。来，让我看看你伤到哪里了。我不要做乖孩子，做乖孩子的小孩都没有爸爸。我说过不要提爸爸这两个字，你忘了吗？嵇康，不要一早就惹妈妈生气哦。
牛奶喝掉，喝完费马我送你上学啊。秦阿姨，如果我把牛奶喝掉，妈妈会不会给我一个爸爸？你还提，把牛奶喝下去。你上课时间快要到了，你想迟到吗？喝下去。老周，董事长，带季康上学去。你看贝妈要好好带着季康，下了课呢就马上回来。是。贝妈，回到家里就把季康关在房间里做功课，连花园都不准去。是。季康，来，我们上学去。开始恨我了吗？我生了儿子真的恨我了吗？管犯人也没这么严的，连花园也不准去，干脆学校也不要去好了，把季康关起来，永远不要跟秦志康见面。我发过誓，我要让秦志康永远见不到我儿子，我要他永远活在痛苦里，这是我对他说过的话。你惩罚的不是秦志康，是你儿子。哎，吃早点吧，今天公司很忙呢。他不再是听话的孩子吗？难道我打他打得太狠了吗？我不再打他了，我不再打我的儿子。吃饭睡觉。秦叔叔，那我们为什么不到你家？因为你妈妈会到那边找到我们，这样子我们就不能在一起了。秦叔叔想跟季康在一起，只要住几天就好。季康肯吗？秦叔叔，男生都比女生聪明，对不对？妈妈一定找不到我们，我要跟秦叔叔在一起。叫餐厅做几样小孩特别喜欢吃的东西，送到那间最好的房间来，快点。是，老板。哎，待会儿再玩。老板如果不满意的话，我再拿回去换。杰克，喜不喜欢这些菜？喜欢。别换，回去吧，帮我把饭带出来。秦叔叔，你好神气哦，每个人看到你都要鞠躬哎。好吃吗，杰克？好吃。秦叔叔，难道宋叔叔说错了吗？你不是我爸爸。秦叔叔，你真的是我爸爸吗？
是你妈妈，只是，只是我目前有困难，我不能承认我是你爸爸。是不是我妈妈说你不是我爸爸？我真的不懂，为什么你和秦阿姨住在一起，我的同学的爸爸妈妈他们都没有分两个家住。吉卡，你现在还太小了，我没办法告诉你什么，等你长大之后，长大之后呢，你就会了解真相。秦叔叔，你是我爸爸，我们老师说男生要勇敢，不可以哭。我很乖，我很懂事，我做你的儿子你一定会喜欢。你不要哭，季刚看你哭会很伤心。我从来都没有哭，只有妈妈不准我要爸爸的时候，我才会一个人偷偷躲起来哭。一定给你妈妈争取到，我一定不会放弃，嗯，你这怎么搞的？谁打你的？没有啊，没有了。告诉爸爸，谁这么狠心把你打成这个样子？啊，没有啦。昨天我惹妈妈生气，妈妈，我跟妈妈说，秦叔叔是我爸爸。我要爸爸，妈妈就很生气，很生气的一直打我，一直打我。来人了，来人了，来人了！是老板有什么吩咐？去给我拿擦伤药，擦伤药马上给我拿来。是老板。杰克，你放心，再没有一个人敢打。没有一个人敢欺负你，包括你妈妈在内。我不痛，真的，我不痛。我是个男生，我不怕痛。爸爸，你不要哭。爸爸不难过。天，秦志康何德何能，老天爷赏我这么好一个儿子。秦志康真的罪孽这么深重。为什么不能坦荡荡拥有一个儿子？进来，老板，擦伤药，好，出去了。是。哎，这边，我来给你擦一把。啊？我会很小心，不会疼的。牵我去上学好不好？每个同学都有爸爸的手牵，只有我没有。你们是怎么了？两个大人看不住一个孩子？我早上还特别交代的嘛。为什么没有接到吉康的时候不马上通知我呢？我们怕董事长着急，我们找遍了学校都找不到吉康的老师，所以我们就……好了好了，我不要再听重复的话。如果吉康出了什么事，我就要你们的命，闪到一边去，我不要再看见你们。
康恨我，季康恨我。缇娜，我昨天晚上不应该打他打得那么厉害的。今天早上他说他不饿，他不吃要饿死，他说他不要再做个乖孩子了。走的时候还瞪我，他一向最听我的话，一向最爱我这个妈的，他现在真的恨我了。缇娜，都这么晚了，你想季康会到哪里去了呢？你妈那里也没有，秦志康那儿也没人听电话。会不会是秦志康跟宋美佳把季康带出去了？如果是秦志康跟宋美佳带着季康，那我就要倒出这个命。他是宋宝山跟我妈生的，他跟我当年一样，没有身份背景，没有社会地位，他不比我好到哪去。你要到哪儿去？你是干什么？我要到宋家，一定是宋美家出的主意，把季康带到宋家去了。还自己生不出孩子，还帮秦志刚藏我儿子。小安，怎么样？我看还是你去吧，我送晚餐上去。梅家连门都不开，从小我伤害他太深，就算他知道我是他亲生的爸爸，他也不用我接近他。爸，我来了。宋美佳，宋美佳，你给我出来，把儿子还给我！你算什么东西？姐妹，你不要瞎讲话，也许西康真的不在这儿。你这是干什么？请你出去。陆安，季康他怎么了？陆安，季康他怎么了？你为什么要说出秦志康是季康的爸爸？我永远都不承认季康有爸爸。丁小姐，哎，丁小姐，请坐，坐坐坐坐坐，有话慢慢讲。你儿子怎么样？你曾经有计划让秦志康离开我，像你这种人，我敢坐下来跟你谈吗？我要见宋美佳，再躲躲藏藏的，就不要怪王翠玉生的女儿没修养。我一上楼就把她抓下来。我姐姐是在楼上，可是你的儿子不在这里。你以为我会相信你说的话吗？我没有办法原谅你，你告诉季康，秦志康是他爸爸，叫宋美佳出来，再不出来的话，我就要当你们全部人的面说他是谁生的。丁小姐，找我吗？丁小姐，他现在情绪不好，请你不要。情绪不好，他帮秦志康把我儿子藏起来，我儿子呢？季康不见了。什么时候的事？是志康把他带走的吗？你装的真逼真呢、啊、昨天你还帮着秦志康拜年父子相认的角色，今天就完全一副无辜状。小安，你看宋美佳的样子像在说谎吗？我相信宋美佳一定不知道的，否则我陪你找遍宋家，就算宋家的人找警察来告我私闯民宅，我也陪你翻遍宋家每一寸地。你看不出宋美佳她关心季康吗？那季康到哪去了？丁小姐，是我冒昧的问你一件事。刚才我在楼上听到你说你要当着所有人的面
说出我是谁生的。我知道那人叫王翠玉，你认识他吗？丁小姐，你能告诉我吗？丁小姐，我承认我们之间为了韦家也许有一些误会，现在我知道你一个人辛辛苦苦地养大一个孩子实在是了不起，所以我同意韦家娶你。妈，我娶不娶若安，若安嫁不嫁给我，是我们两个人之间的事情。你昨天用那么坚决的态度反对，今天用这么荒唐的理由去同意，结婚不是交换条件？我儿子不见了，我心乱得很，随口说的。我并不认识王春雨。若安，你冷静一点，我们分头去找季康。我冷静得下来吗？季康不见了。丁小姐，你才失掉季康一天，你就冷静不下来？我的亲生母亲失掉了我几十年，她能冷静吗？我相信你刚才一定不是随口胡说的，你一定认识王翠玉才会那么说。裴佳，丁小姐已经说了她不认识王翠玉，你干什么要逼人家呢？就算你见了王翠玉又能怎么样呢？妈，我真的很想见生我的那个人。你看丁小姐，你就知道，我的生母现在一定很痛苦。姐，若安知道。若安，你告诉我姐。韦家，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我真的不知道。对不起，打搅了。我要去找我儿子。Tina，我们走。若安，你不说出来，你知道这屋子里面有一个人有多痛苦吗？韦家，让丁小姐走，让她走吧，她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回家，爸这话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他刚刚不是已经说过了吗？这权利是属于妈的。没有人体，秦志康不在，难道季康被绑架了吗？缇娜，
如果季康被绑架了，也应该有个电话，对不对？我能不能报警啊？万一被撕票了怎么办？天哪！季康那么乖，再坏的人也不忍心伤害他的。被绑架的可能性很小，我猜可能是秦志康把季康藏起来了。如果是秦志康带走季康的，那宋美佳一定知道的。你没听说宋美佳是给秦志康气跑的？这是今天才发生的事，宋美佳怎么会知道呢？哭有什么用啊？这几年呐，你只做对了一件事，就是听了你妈的话，没说出宋美佳的身世。不失掉嵇康一天，我都快活不下去了。李佩如那么爱宋美佳，都是做母亲的人，我不忍心让李佩如痛苦。宋先生要见你，请他进来。是，宋先生，这边请。我去过学校，季刚没有去上课。缇娜在公司，我在家分头等绑票季刚的电话。我想，我应该没有猜错。季康应该是志康把他藏起来的，会吗？如果是秦志康，他会让季康不去上学吗？我虽然恨秦志康，但是我还有把握，他不会耽误季康的学业的。说不定志康想多享受几天父子的亲情，他太爱季康，他舍不得那么早把他放回来。如果是秦志康，我会杀了他。他凭什么带走季康？他凭什么享受父子亲情？季康是我儿子，他姓狄，他没有爸爸。在户口上，季康是个父不详的孩子。那你昨天为什么不说出来？王春雨是我姐姐的母亲呢，你为什么还要否认？你是不是看到我母亲哀求的样子，你不忍心？季康父不详，但是他确实有父亲啊，他们彼此需要对方啊，他们已经有了感情。这也是你一手造成的。你是来教训我的吗？我就是来教训你，你太残忍。季康要爸爸你不给，志康要孩子你断然拒绝。如果季康是志康藏起来的，那也是你一手造成的。别以为你会说出一大堆道理。只要我丁若安活着一天，秦志康就永远得不到我儿子。
季康不是你一个人的孩子，就算上帝来审判，他也不会把季康判给你。他毕竟是你跟志康共同生的，不是，他是我一个人的。宋伟家，你以为你是上帝派下来审问我的人吗？你以为你有权利决定性情的跟季康的关系吗？我是没有权利，我讲的是真理，我为的是救你的，免得到了将来你跟我父亲一样沦落到那么凄惨的地步。凄惨？我的凄惨在秦志康遗弃我的那天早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我是个跟命运搏斗的女人，我发誓我要秦志康永远活在痛苦里。凄惨的是他，我要看见他苟延残喘的活下半辈子。你听清楚了吗？我没有听清楚，我只知道我面对的是一个没有理性的女人，是一个内心空虚的女人。她自以为是强者，我也要目睹，我要目睹她变成一个求告无门的弱者。你看不到那一天，你看不到我倒下去，我丁若安这一生。喂，喂，喂，请问你是什么人？我儿子丁继康是不是在你手上？你开口说话呀！我儿子还在不在？你好好跟我说几句话好不好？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让我说话。你有什么条件，我都答应你。你千万不要伤害我儿子。你为什么不跟妈妈讲话？你不是说你要求妈妈让我跟你住几天吗？妈妈不会答应的，她不会答应。可是我妈妈会担心我。爸爸，你帮我求妈妈，我要做你们两个的儿子。我的同学都有父母，只有我没有。我和爸爸妈妈住在一起。你是爸爸，你是妈妈的儿子，但是爸爸对不起你妈妈，没有办法给你一个好的家庭，也许等你长大之后你就会知道。也许你还会恨爸爸。我不会。你打电话给妈妈说，我过几天就回家。应该不会被绑架的。喂，先生，你要什么条件？你说，你千万不要伤害我儿子。你要多少钱，我给你。对不起，我是秦志康，季康跟我在一起。秦志康，滚！卑鄙无耻的小人，你把孩子还给我！乱，你不要激动，我来跟他说。秦志康，你在什么地方？你把儿子带到哪去？你说啊你！你好大的胆子，我要杀了你！你把秦志康还给我！你说话呀你！秦志康，你在哪里啊？秦志康，你不准挂电话！你不准挂电话！告诉我季康在哪里。
秦志康有什么地方可以去的？他把电话挂断了，我到哪里去找季康啊？回家我不要儿子，我要季康啊！左安，走。你要带我去哪里啊？我等电话，说不定秦志康还会打电话来啊。左安，你跟我走就对了。走啊！你在外面做什么嘛？这里是志康的饭店，上上下下都认识他们老板，你正经一点，别让他们有人看出来有什么不对。我猜志康很可能把金刚藏在这里，我去问问看。志刚果然带季康住在这里，我们上楼再发礼单。先生，送餐。送餐的来，我们吃饭，好不好？的小仙女，那个少女无知又开心的随你海，现在这个女孩已经是个事业有成的女强人了。人世间真真假假，有哪一桩能逃过她的眼睛？你秦志康是什么东西？你又看到我，请喊我老板。罗安，不要把秦康当孩子好啊！你们有什么陈年旧账？单独到别的地方去谈，要喊得多大声都可以，不要在孩子记忆里面留下你们不愉快的过去，也不要在孩子的面前破坏季康父亲的形象。季康没有父亲，需要什么形象？我有，我有，妈妈，他是我爸爸。你不要以为小孩子听不懂大人讲的话，我同学的妈妈从来都没有一个叫自己的爸爸叫老板的。你一直骂爸爸，我不要跟你回去了啦！你敢？你我打秦康，要我叫你什么都可以，只要不要打秦康。你放开我！你站着干什么？你回家！我不要。
跟妈妈回去啊，爸爸有机会回去。你永远没有机会再见到季康。走，爸爸，你一定要来看我。爸爸，你一定要来看我。我爱你，爸爸，我好爱你啊。爸爸，你千万别来看我。好好跟洛安谈谈吧，季康心里面有你这个爸爸，洛安不会无动于衷的。你看不出来吗？你看得还不够清楚吗？他是绝对不会把季康还给我，他恨毒了我，还会恨我到死为止。帮帮我好不好？你去告诉丁若安，你告诉他，我当年我确实玩弄太多女孩子，可是我对她，我几乎是有点认真的。我甚至于我为了她，我犹豫我要不要娶美嘉。她现在这样报复我，她是不公平的。不错，我秦志康，我承认我秦志康坏，可是我不至于坏到那种程度。我秦志康不是那种薄情寡义的男人。我说的会有用吗？我帮你传达这句话，可是请你在需要孩子的情况之下，记得你还有一个受了很大的刺激，痛苦万分的妻子还活着。你不是那么坏的男人，那就回去找你的妻子，不要再损伤她的弱点，不要再说那句话，什么不会生孩子的女人。存心，我真的不是存心。失踪了一天一夜，你知道妈妈有多么伤心吗？吃不下睡不着，你知道吗？我不是失踪了，我是跟我爸爸在一起。你再提爸爸，你再提我就打你。你打我，我不怕，我爸爸会帮我擦药，他不会骂我，他不会打我，他比你还要疼我。季康，你不爱妈妈了吗？妈妈，我也爱你。为什么你那么讨厌爸爸？为什么你不和爸爸住在一起？季康，我什么都能给你，就是不要提爸爸好不好？哇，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就是要爸爸。我爸爸好可怜，我爸爸真的好可怜。妈妈更可怜，你长大了就走了，你可怜的是妈妈。季康，你现在还小，你不懂的。妈妈，为什么你和爸爸都说我还小，都说等我长大就会知道？妈妈，你不让我跟爸爸见面，我也很可怜呐。我爱你，我也爱爸爸。我再说一遍，你没有爸爸，那个人不是你爸爸，你只有妈妈，你只有我，你只有我，你知道吗？我要爸爸，我要爸爸。
一步，我就把你关在房间里。从此远离伤痛，我不会再问如此的结果究竟是不是有错，就让一切昨日的旧梦随着时光逗留，我不会在意明天的日子到底会有多少寂寞，唱着那首忧伤的歌，再一次。